好，装满土啊，这个土怎么卸掉呢？哎，我再展示给大家看一下怎么卸啊。来，这是自卸了啊。它是有一个前置的一个液压多级油缸啊，用那个液压油把它顶起来，看到没有？起来了吧？好，往前上一点，千万不能翻车啊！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